朋友们，你们好。最近娃哈哈老先生的事儿，估计大家手机都刷爆了吧？什么3个孩子都是美国籍，还给留了20亿美金的信托，这事儿在网上吵的是沸沸扬扬。说实话，人家自己辛苦一辈子挣的钱，爱给谁给谁，想怎么花怎么花，咱们外人确实没什么好说的。可偏偏呢，我刷到一段宗老先生生前的话，一下子让我心里有点五味杂陈。他大概是这么说的：哎呀，你们别管我叫什么首富，我的钱只要没送给外国人，那就还是咱们中国人的钱，我自个儿吃穿用度就那么点儿，剩下的钱嘛，全都拿去再投资，扩大生产，给更多人提供饭碗，给国家多交点税。说到底，这财富终究是社会的。听到这话，再联想到他把钱留给美国籍子女的事实，就好像你吃了一口香甜的奶油蛋糕，突然发现里面夹了根头发，那种感觉你们懂吗？不是说他不能把钱给自己的孩子，这是他的权利，天经地义。但问题是，你不能一边把财富的最终归属权悄悄转移，一边又在公众面前把自己塑造成一个财富公有、无私奉献的圣人形象啊！这种感觉就像一个跟你称兄道弟的人，嘴上说着有福同享、有难同当，结果一扭头就把最好的机会留给了别人，这多少让人心里有点不是滋味。这事儿让我想起我自个儿这些年的经历。年轻那会儿，我也跟很多朋友一样，眼睛里是带着光的，看那些所谓的成功人士，特别是那些大公司的 CEO， 也就是首席执行官，感觉他们头顶上都顶着一圈神圣的光环，觉得他们不仅能力超群，道德水平肯定也比我们这些普通人高出一大截。可后来呢？随着我接触的圈子越来越广，认识的所谓大佬越来越多，我慢慢发现，现实好像跟我想象的剧本不太一样。我得出了2个可能有点扎心的结论。第一个，某些所谓大佬的道德水准，可能还不如咱们身边一个普普通通的打工人。我举个活生生的例子，我建了个行业交流群，很多产品经理，就是那些负责设计和规划软件功能的朋友，他们想在群里发个招聘信息，都会非常客气的先来私下问我一声，征求我的同意，这是一种最基本的尊重，对吧？可偏偏有些顶着 CEO 头衔的人，一进群，二话不说，就把自己的产品广告像传单一样到处乱甩。有一次，我把一个发广告的 CEO 踢出了群，结果你猜怎么着？他立马跑来加我好友，劈头盖脸就是一顿污言秽语，那用词脏的我都不好意思复述。我过滤掉那些脏话，它核心意思就一个：我给大家推荐这么牛的产品，是给你们脸，你凭什么踢我？你建个破群就了不起了？当时真给我气笑了。你看，这就是差距，一种刻在骨子里的对规则和对他人尊重的漠视。第2个结论更颠覆，那就是某些 CEO 和普通员工之间的能力鸿沟，可能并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深不可测。我给你们说个我身边朋友的故事，绝对真实。他之前是在1线大城市做前端开发的，就是负责咱们平时看到的网站页面的那些工程师。后来他女儿出生了，为了能多陪陪家人，他毅然决然地辞掉了高薪工作，回到了一个3、4线的小城市。小地方工作机会少啊，刚开始他只能接一些帮人做网站的小活，说实话，累死累活也挣不了几个钱，日子过得紧巴巴的。就在他快要山穷水尽的时候，一个偶然的机会，有个朋友托他开发一个特定的软件，他做出来之后，抱着试试看的心态，开始对外销售这个软件。结果你猜怎么着？这无心插柳的一步棋竟然走活了。现在他的公司一年能有几千万的营收，利润相当可观。他从一个每天写代码的程序员摇身一变成了一家软件公司的 CEO。 如果不是那个偶然的契机，他可能现在还在某个大公司的格子间里，为了下一个版本上线而通宵达旦。你看，从一个前端开发到一个 CEO， 中间隔着的
或许真的不是什么惊天动地的才能，而就是那么一点点运气的垂青，一个命运的转折点。这2年，我跟不少创业成功的朋友聊天，每次我都会问他们一个问题：你觉得你成功最大的因素是什么？你猜大部分人怎么回答？2个字：运气。当然了，你要说成功100%全靠运气，那肯定是胡扯。这就像打牌，运气再重要，你也得先坐上牌桌，手里得有牌，还得会基本的规则，这就是你的能力和努力。但是如果没有那关键几张好牌发到你手里，也就是所谓的运气，恐怕再厉害的牌手也只能干瞪眼。很多我们仰望的成功人士，如果剥离掉运气的成分，可能也就和我们一样，淹没在人海里了。最近我跟一个连续创业者，就是那种一次又一次开公司的人，深入聊了聊。他告诉我，现在最火的人工智能，也就是 AI 领域的创业，有个特别典型的模式。第一步，拿投资人的钱，也就是融资。第二步，用这些钱疯狂砸市场，送福利，打广告，把用户数量做起来。第三步，拿着漂亮的用户数据，去找下一轮的投资人，融更多的钱，如此循环往生，就像一个不断吹大的气球，直到有一天，这个气球能成功上市，或者被一个更大的公司买下来，那就算成功了。我当时就问他，这听起来不就是蒙着眼睛往前跑，然后祈祷自己别掉坑里吗？这创业的门槛在哪儿呢？他笑了，说门槛就在于大部分人不敢像这样去赌啊。没错，这就是创业者和我们普通人最大的区别。他们骨子里就有一种敢于下重注的赌性，他们愿意把自己的时间、金钱，甚至身家性命都押上去，去赌一个不确定的未来。咱们再说回宗老先生的事，你不得不承认，他绝对是一个时代造就的非常成功的企业家，他的胆识，他的勤奋，都值得我们学习。但是我们也要清醒地认识到，他终究也只是一个普通人，一个有着七情六欲，有着自私一面的凡人。在某些方面，比如我们刚刚聊到的道德自洽性上，他不一定就比你我更高尚。至少对我个人而言，我宁愿去面对一个坦坦荡荡说自己就是为了钱的真小人，也比跟一个满口仁义道德，背地里全是个人算计的伪君子打交道要舒服得多。其实啊，朋友们，这个世界说白了，它本身就是一个巨大的草台班子。什么叫草台班子？就是那种看起来好像很正规、很华丽的舞台，但你掀开幕布往后抬一看，发现里面乱七八糟，各种设备都是临时拼凑的，演员们也是磕磕绊绊，全靠临场发挥。我们看到的很多光鲜亮丽的公司、组织，甚至是一些宏大的叙事，背后可能都是差不多的情况。当你真正看清了这一点，你对那些所谓的成功神话、商业偶像，自然而然的就祛魅了。祛魅就是把附加在他们身上的那层神圣光环给去掉，看到他们本来的普通人的样子。这并不是说要我们变得愤世嫉俗，而是让我们能用一种更平和、更理性的心态去看待这个世界，也看待我们自己。我们不再需要去盲目崇拜谁，也不必因为自己的平凡而感到自卑，因为我们都只是这个草台班子里的演员，只不过有的人运气好点，当上了主角，而我们大多数人可能只是在扮演一个路人甲。但谁又能说路人甲就没有自己的精彩呢？说不定哪天机会和运气就砸到我们头上了呢。好了，我今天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各位。